台湾名牧师，早期院里的草席编织可是闻名全台，而这一片种在水里的不是水稻，它就是可以用来编织的蔺草。这蔺草乍看之下是有那么一点点像杂草，不过呢，它三角形的茎晒干之后，质感柔软而且强韧不易断，还散发了一股淡淡的香气，因此呢，成为编织草席最佳的材料。依据文献记载，越靠近大安溪河畔种出来的蔺草香气越浓郁，所以位在大安溪旁的院里就成了蔺草编织的原乡。据说以前最兴盛的时期，这里可是家家户户都闻得到蔺草香。不过这种盛况用说的很难想象，想知道蔺草的来龙去脉，来一趟蔺草文化馆准没错。陈馆长已经在等我们了，我这就赶快去请教他有关蔺草的故事。后来就收割，收割以后就用太阳天然的阳光去晒它，晒好以后我们还要经过一个品质的分类的过程，我们当地这里叫做蔺草。想不到蔺草在成为编织的材料之前还有这么多复杂的手续。在蔺草文化馆里面还展示了许多代表性的编织作品，看着这些作品，听着馆长说故事，院里蔺草产业兴盛的年代仿佛就呈现在我眼前。我们这个帽席的产品很多人会叫它叫大甲席大甲帽，主要是因为它是一个集散中心，但是呢，院里这个地方是蔺草的原乡，因为它是一个产量最高、编织人口最多、种植蔺草面积最大的一个乡镇。在文化馆里，除了静态的展示之外，也邀请了还保留这项传统手艺的阿姨们来到现场示范。据说在以前的时候，院里的女孩可是家家户户都要学编织哦。大部分拢会晓，无一个袂晓。做囡仔看到这拢也足惊的，看大人在做，大个囡仔拢爱去佚佗啊，看到啦，大家拢倒来爱做这，拢也足惊啊，嘛是爱学啊，嘛是拢跟咧做啊。做囡仔若做两下，就紧头走，倒人就搁休顿啊，就爱搁紧搁做啊。拢透早啦，迄老母安拢也足早就起来做，困起来就是。内底工课做做，大家拢啊家家户户拢爱咧做咧啊，做这草席啊。编草席首先要克服的就是姿势了，脚就是要开开的，嘴是要多开，是就这样子开，然后对对 对, 對，要这样做，这样要很嫩 Q。对，不会，这样不会说很难看呐、啊。你穿牛仔裤啊？你要在正中间这样拍吗？这样不好吧？脚是要放直吗？对对对，指定我脚很硬。这个要开腿又要弯腰的动作，实在马上让人吃不消。会酸哦？会啊，而且我筋骨本来就比较硬，这个动作完全吃不消，脚麻了。很难想象这样要编上一整天呢。难怪阿姨说啊，编草席这里酸那里痛的职业伤害是少不了的。那它会比较柔软，做起来草才不会断。先要喷水，我们这个就是这样喷啊。以前的就是含在嘴里，哦，这样。这以前的草席不只是有水，还有那个做的人的口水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以前那个年代没有什么别的娱乐，院里的妇女常常是三五好友聚在一起，一边听收音机，一起合力编大件的草席，好姐妹们说说心里的话，不但是赚到了钱，也赚到了可贵的友谊。现在的蔺草编织除了草席之外，还变化出了各种不同的商品哦。你们这以前就是都做草席要睡觉的，我们那时候快要没落了啦，差不多这个东西啦，现在都做包包啦、帽子啦，一些小东西都很喜欢的东西啦。做这个草席要睡觉的比较辛苦啦，我们都做那个包包啦、帽子，那我最喜欢做那些啦，把别人会喜欢的，我们也会喜欢的做出来，这样，对啊，做起来就会很高兴，看了好几天才拿来卖，对啊。
把自己脑海中想象的东西，透过双手用蔺草一根一根的编织成型，编出的不只是一件商品，还有院里人对蔺草深深的情感。在蔺草文化馆里面，还收藏了一顶直径超过225公分的无敌大草帽。当时呢，可是召集了6位编织好手接力完成的，现在变成了这里的镇馆之宝。我们在做这个的时候，中间还去找特别的那个大的垃圾桶做中间，因为找不到那么大的模型。对。早期还有一个说法，如果呢想要娶院里的女生当老婆，聘金可要多准备一点哦。因为当时院里的女生做编织的收入比一个男生耕种5分地还要好。看来我是来不及加入这个行列了。不过到街上买东西挑名物，这可是我的专长哦。保留比较完整的老街就是现在的天下路，质朴的古风还有斑斑的建筑，还是依稀可以看到当年繁华的痕迹。这一顶可爱吧，它的造型有没有像番薯，而且呢戴起来有没有像以前那种伯伯啊走在前面的。我们现在在这边呢，是在院里老街上一间非常非常久的一间帽席店，它这个老街上的房子有的都已经超过100年的历史了，所以在这边呢，我可以找到最在地最传统的伴手礼。橱柜里琳琅满目的草帽，有的造型奇特，有的历史悠久，像是这顶上面镶了镜片的太阳眼镜帽，可是为蒋宋美龄夫人特别设计的呢。看来这手工蔺草帽的魅力还真是难以抵挡呢。你这里怎么这么多不同款式的帽子啊？这是什么样子的帽子啊？好像那个蒙古那个蒙古帽子吧。那我们这边是开多久啦？80几年了。80几年，那从以前到现在都是手工编织的吗？手工。那像这样一顶帽子大概要编织多久的？像这个要超2-3天。一顶就要编2-3天？哇，一顶才几百块的帽子要编上2-3天，这好像不太符合投资报酬率吧？难怪张老板说，自从镇上有了工厂之后，年轻人都跑到工厂去上班了，没有人愿意继续做这种辛苦的工作。你们是来这边玩吗？要来买帽子。专程来买帽子。可是我还是觉得手工编出来的草帽就是多了一分院里的味道。这里款式这么多，该选哪顶好呢？草帽还真的是老少咸宜耶，又软又轻又透气，还有淡淡的香味。如果你有来院里，别忘了跟我一样带顶在地的草帽回家哦。自己在蔺草文化馆那边编过之后，才知道原来要编这么精细的工啊，还有这么细致的东西，真的要花很多时间，而且要非常有耐心。不过没关系，我已经买到我们这一站的名物了，又轻又凉爽的蔺草帽。现在呢，就带着我这顶帽子往下一个名物前进吧，走。是什么样的市场美味 ？Q 弹鲜美，让人食指大动。精彩内容，等一下就告诉你。